修一台液晶电视机，它的问题呢是，开机后呢，看一下这个屏幕在不停的闪，然后呢，上面这个待机指示灯红色的也是在不停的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画面，看闪一下没有了是吧？再等一会儿呢，接着反反复复就这样一直的闪。像这种情况呢，不是电视机的背光灯条坏了。这个电视机我们看一下啊，在开机的状态的时候呢，用手电照这个屏幕，然后这个屏幕上并没有看到有任何的字，从这儿我们就可以判断出啊，这个不是背光灯条的问题。现在它的问题呢，就是电视机在反反复复的在开机的过程中，它始终是开不起来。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呢都是主板或者电源板的问题，我估计它有可能啊就是电源板的问题。现在呢，咱们把它拆开来检查一下。拆开壳以后呢，我们看一下，这是电视机的主板，这个呢就是电视机的电源板。现在它的问题呢，就是电视机反反复复老是开机启动不起来。像这种情况，我怀疑就是这个电源板输出的电压偏低引起的，它带不起来负载。现在呢，咱们用腕表先来测量一下，看一下它的输出电压正常不正常。电源板上面两组输出电压，一组呢是给这个主板供电的，另外一组呢是连接到这个背光灯这边的。我们主要呢就是检查这个给主板供电的这部分，因为这个电视机不能开机是吧？首先呢就要检查一下，看一下这个上面的电压正常不正常。给主板供电它有两个电压，一个是 5.3 伏，另外一个是13伏。先测量 5.3 伏，看它电压是多少。我们看现在的电压呢是 3.43， 电压明显是偏低的。然后呢，当电视机开的时候呢，这个电压瞬间就没有了，电压明显偏低。然后再测量一下13伏，看是多少。13伏这儿我们看现在是 8.8， 这个电压也是明显偏低的。看一下，当这个电视机在开机的瞬间呢，也是一样，直接就降到1点多伏了。所以说呢，这个问题呢就是出现在电源板上面。接下来呢，主要就检查电源板就可以了。主要呢就先从外观上来看一下啊。其实呢，这个电源板无论什么电器上面的电源板都是有一个通病的，只要是输出电压偏低不稳定，主要呢我们就要检查一下上面的这些滤波电容。我们先看一下很多滤波电容是吧？然后呢，主要就看一下它的外观有没有鼓包漏液之类的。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电容呢，上面有点轻微的鼓包，还有另外一个小电容，这个电容呢已经鼓包，然后呢也漏液了。还有这边两个电容，看一下也是轻微的鼓包。在维修的过程中，只要发现鼓包的电容，也不需要测量，直接把它们换了，然后呢再通电测试一下，看一下有没有问题。如果还有问题的情况下，就需要检查一下别的地方。这两个电容是35伏1000微发的，我没有找到合适的，但是呢我找了一个35伏2200微发的，用这一个电容来代替上面的这两个电容。OK 了，已经这边呢我已经安装好了。然而这边呢两个电容有一个型号也是不一样的，它原先的这个呢是10伏2200微发的，我给它换了一个16伏2200微发的，这个和原来都是一样的。它原来的呢也是一个35伏1000的，现在4个电容就这一个型号一样。安装上主板以后，通电开机来看一下。OK， 没问题了是吧？显示一切都正常。今天咱们修一台电风扇，它的问题呢是电机不转。客户说去年还能使用，然后今年呢拿出来用的时候电机就不转了。现在呢我们看一下，开关打开之后它都是不转的，1、2、3档都不转。然后呢我们把定时打开，它也是不转的，没有任何的反应。然后呢我们拿一个这个东西啊拨一下这风扇，转动还是挺轻的。像这种电机不转的情况呢，我们首先呢要先听一下，就是打开开关的时候，我们先听一下后面这个电机，听一下有没有嗡嗡的声音。如果有嗡嗡声音，就证明这个电机上面是有电的。有电，电机不转，一般呢都是电机或者是电容坏了。然后我这一台呢是听着电机是没有任何声音的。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呢都是这个电机上是没有电。
它这个问题呢就是电扇内部线路有问题。现在呢，我们把这个电给它断掉之后啊，把这个底壳我们给它拆开。当我把它打开的时候啊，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就是它的定时器。然后呢，客户呢可能是自己以前维修过，他把这个定时器呢已经给剪断了，不用定时器了，它是直接接到这个电源上面了。像有这个定时器的，一般呢我们不通电的情况，我们就要检查一下这个定时器。其实呢，定时器坏的也是比较多的。定时器呢，主要就是先看一下这个接触点，看有没有氧化。如果氧化特别严重的情况下，当把这个开关打开以后啊，看着它两个是接触到一起了，不过这两条线它是不导通的。所以说我们第一个要检查这个定时器。它这个定时器既然呢已经都拆掉了，我们就不需要管它了，不用再检查它了。我们呢现在主要就是需要检查一下这个电源线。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电源线它导通不导通。电源线实际上时间长了之后呢，坏的也是比较多的。我们先检查一下，我们用腕表的2级风鸣档测量一下电源线。电源线看它到底断不断，这个是导通的。然后我们再测量下一条，测量这个蓝色的。这个电源线两条线都是没问题的，都不断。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呢，我们再看一下另外这个，就是档位开关。现在呢，我们刚才不是测量的时候，这个电扇呢是3个档电扇都不转。像这种情况呢，一般都不是这个开关坏了。如果开关坏的情况下，它不会这3个档同时都坏，是吧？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呢我们就可以判断为啊，这个电风扇呢它这个电机坏了。我们呢主要给它换个电机就能修好这个电扇。下个视频我给大家分享一下电机的更换方法。好了，视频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像这种鼓包的锂电池，如果我们用针把它刺破以后，把这个气给它放完了，它还能不能接着再用呢？今天给大家来做个实验，测试一下。如果这个实验成功了以后呢，大家再遇到这种鼓包的锂电池啊，就不用再花钱去换它了，给大家节约一点成本。你来看这个锂电池已经鼓得非常的严重，我们呢就用这个针给从这个位置给它先把这个气给它放了。在放之前，我们先来测量一下，看一下它现在还有多少电，然后放完以后，我们再来做个对比，看一下这个电压有什么变化。你来看，现在呢我们用腕表测量，现在它的电是 3.79 伏。我们开始给它放气，放完以后呢做个对比，先从中间这个位置轻轻的扎个小孔就行了。哎，这个气出来了，然后呢这个味道非常的刺鼻。我们把这个气都给它放出来。好，放完以后，然后呢我们用个透明胶带把上面这个孔再给它粘住，再给它密封一下。放完以后呢，你来看，给它粘上，然后你看这电池变得非常薄了，是不是？然后呢，我们接着再来测量一下，看一下它这个电压有什么变化，看看是不是还是刚才的电压。刚才是 3.79， 现在呢还是 3.79， 电压没有任何变。那么它还能不能充电使用呢？现在呢我们用这充电器给它充一次电，再来测试一下。好，现在呢已经给它充了1个小时了，然后呢我们把它先断开，接着再来测量一下，看一下能不能把电充满，能充进去多少电。一开始的时候是 3.79 是吧？我们看现在是 4.11 啊，已经给它充满了。而且这个电池现在也没有鼓包，看来这个鼓包的电池啊，给它放完气以后还能接着再用。朋友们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当家里边的路由器上不去网或者是上网比较慢的这种情况，我们只需要给路由器重新设置一下就可以了。这个方法也非常适合家里边更换新的路由器。新路由器更换上去以后，如果不设置，它是肯定上不了网的。家庭宽带路由器的设置方法分为2种，一定要选择对了，如果方法选择错误了，它是上不去网的。设置路由器之前，我们首先要看一下我们家里边的光猫。这光猫啊，它分为2种，一种是不带路由器功能的，然后另外一种是有路由器功能的，它们的设置方法是不一样的。
区分它有没有路由器的功能，我们从这个光猫背面这个标签上面我们就能看出来。我们看一下，这儿有个默认无线名称，像这个出现无线这两个字的，这个就是它有路由器功能的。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光猫，它后面是没有无线两个字的，它是不带路由器功能的。对于这种光猫，大家在设置路由器之前，一定要知道家里边的宽带的账号和密码。如果不知道的情况下，可以联系客服给他要一下账号密码。账号密码是和这个用户名密码是完全不一样的，大家一定要知道。如果没有账号和密码的情况下，路由器是不能设置的。设置路由器的时候，我们首先要把这条网线给它先拔下来，然后我们给路由器强制给它恢复一下出厂，然后按住这个不要动，长按。当这些灯全亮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松开了。我们看一下这个路由器的无线名称是 TP-Link 0176，然后我们打开手机这个 WiFi 连接这一块，找到这个 TP-Link 0176，我们先连接上它。连接好以后，它就自动进入路由器的管理页面。如果没有自动进入这个管理页面，也可以打开手机的浏览器，在浏览器的网址的地方输入这个tplogin.cn 这个管理页面也是可以的。在这里我们输入一个路由器的管理密码，这密码是可以随便设置的，它不是 WiFi 的密码。设置好以后，我们点下确定。到这儿以后，我们选择这个跳过万口检测。路由器的设置方法关键一步就在这儿了啊，大家一定要仔细看。如果设置不对的话，你家的网络是上不去的。我们看一下第一个选项，上网方式，默认这是宽带拨号上网。如果你们家的光猫它是没有路由器的功能，我们就选择默认这一项就行了，拨号上网。然后在这儿可以输入你们家的宽带的账号和密码，这是密码，这两个一定要输上去，如果不输的话，家里边就上不去网了。另外一种方式就是我们点开这个上网方式，打开它，这个里边还有另外两个选项，中间这个固定 IP 地址，这个一般都是属于这个公司专线宽带专线用这个固定 IP 地址。如果你家这个光猫有路由器的功能，我们就选择最下边这个自动获取 IP 地址，就选择这个就可以了，然后点下一步。到这儿以后，我们输上无线密码，就是我们手机连接 WiFi 的无线密码，我们自己设置个就行了，4个6 4个8，我们点下确定。好，现在路由器它就开始重启了。我们现在就把路由器的这条网线给它插在这个黄色的万口上面，然后我们再打开手机的 WiFi 连接，找到这个0176，我们点开它，输上刚才设置好的密码。连接好以后，我们就可以正常上网了。欢迎大家评论、点赞、转发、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空烟盒里面还有个值钱的宝贝，很多人都不知道，它在生活当中非常的有用，给大家来分享一下。首先呢，我们来看，先把烟盒里边这个纸我们给它转出来。这个东西呢，它是一个锡箔纸，然后呢，我们先用个剪刀给它先剪下来小块，我们看，剪下来一个小长条的形状，你看，剪下来以后，然后呢，我们把它先放在这里，用它可以做什么呢？你来看，平时家里的 LED 灯非常的不耐用，用段时间就坏了，是不是？我们来看，首先把这个灯给它拧在灯口上面，然后呢插在插排上面，打开上面的开关，你来看，这个灯呢它就是个坏的，不亮，是吧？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灯盖子先给它打开，打开之后，然后呢，像这个灯坏了以后呢，一般都是上面有小黑点，就说明是哪个灯珠坏了。我们找到坏的灯珠以后，然后呢，用个东西把灯珠上面黄的这一层给它抠掉，抠掉以后给它刮一刮，刮完了以后，然后呢，我们再需要用到一个电工胶带，然后呢，把这个烟盒纸给它对折一下，然后给它粘在胶带上面。我们看，就这样给它固定好了以后，我们把这个胶带粘在这个坏的灯珠上面，对准位置以后，这样给它粘上，多按压几下，让它粘得更牢固一些。粘完以后呢，我们来看，接下来呢，我们把它再插在这个灯头上面，这个插排上面。我们来看，打开开关，你来看，就这么简单，是不是？一个灯就修好了。
这个方法非常实用啊，把它分享给你，感谢大家观看。在遥控器上面接上2条线，它的使用价值立马翻倍，在生活当中啊非常的有用，很多人呢都不知道，给大家分享一下。不管是这种空调遥控器还是电视机的遥控器都可以用。我们来看，首先呢就是先把电池拿下来一节，然后呢我们任意把一条线给它接在这个电池仓里边的弹簧上面，这个是不需要区分正负极的。我们把它接上去以后，然后接下来另外一条线呢，我们给它先打个折，然后呢把它粘在电池的负极上面，用个胶带我们给它固定一下。你看，这样给它固定好了以后，接下来再给它安装到电池仓里面。你来看，就这样给它弄好了以后，接下来呢，我们把电线呢，另外这2头给它分别接在一起。你看一下这遥控器，立马就可以正常使用了。这样呢，就说明啊，这2条线它是导通的。我们用这个功能可以做什么呢？平时家里的一些电线或者一些电器不通电了，那么怎么判断这个电源线有没有问题呢？很多人没有腕表，那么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法。你来看，只要我们在这儿测量的时候看一下遥控器，如果这边没有反应，选择另外一个；如果另外一个呢，遥控器也没有任何反应，就说明啊，这条电源线它就是个断的。平时家里的电水壶不通电了，那么到底是这个底座的问题还是壶的问题呢？我们也可以用它快速的查找问题，也是一样测量方法。首先呢，就是把它先接在一个插头上面，然后呢分别测量里边的这2个片，看一下上面有没有反应。如果没有反应呢，再接触另外一个。你看这条线它就是导通的，导通呢我们就再来测另外一条，测这个，看一下导通不。如果不导通就说明是它有问题，如果导通，你看导通的，只要导通啊，就说明底座没有问题。那么它的问题呢，就是在这个电水壶上面。我们也可以用它来快速的检测电水壶。你来看，首先呢，我们先测一下这个开关有没有问题，先把开关打到开的位置。然后呢，这2条线是接在开关上面的，我们来测一下，看一下它有没有问题。看一下遥控器上面也有显示，就说明啊这个开关没有问题。那么我们再测一下耦合器，像这种问题呢，大部分都是耦合器坏了。我们来看一下，这样测，如果这样测显示呢，就说明这一条是没问题的。我们再来测耦合器这一条，如果也没有问题，你看也是正常的就说明耦合器也没有问题。那么我们再来测一下这个发热管，其实也可以用这种方法，分别把它接在发热管上面。如果遥控器没有任何反应，就说明啊这个电水壶就是这个发热管烧坏了。用这种方法呢非常的好用啊。今天才发现，原来用锤子把这个焊锡丝给它砸扁以后，它居然这么好用。平时我们在焊接这个焊锡丝的时候啊，一般都需要用到电烙铁，是吧？假如电烙铁坏了，又没有时间去买，或者是想应急使用，那怎么办呢？给大家分享的方法，操作非常简单。我们来看啊，首先我们先用个东西垫在下面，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法了。先把它给砸扁以后，就算没有电烙铁，我们也可以轻松的来焊接东西。我们看，就这样轻轻的给它砸一下，给它砸扁。这焊锡丝是比较软的，只需要呢就这样轻轻的给它砸一下就行了。砸完了以后，我们看就这个形状的砸扁了，然后呢我们把这节给它先弄断。平时呢我们焊电线的时候，很多人呢都是需要用电烙铁，是不是？我们呢来测试一下，用个硬电线和一个软电线来测试一下。其实硬电线和软电线更不容易把它接得牢固，所以呢必须用焊锡丝。我们看，把这焊锡丝就这样给它缠在上面。因为这个焊锡砸扁了以后呢，它就不需要用这么高的温度了。我们首先把它一圈一圈的这样给它缠在电线接头上面，缠好了以后把多余的给它去掉。我们来看，接下来呢，我就是用一个这样的最普通的打火耳机，给大家演示一下。你看，就这样的，它还不是防风的。我们来测试，你来看，就这样给它点着了以后，你看立马就可以融化了，是不是？因为焊锡丝砸扁了以后，就不需要这么高温度了。这个焊接的效果其实比电烙铁焊的效果都是一样的。我们看，已经完全融化了，焊接在一起了，是不是？你来看这个效果。非常不错是吧？把它分享给你。没有对接头，怎么把这2个不同材质的水管给它接在一起呢？因为这2个水管都是一样粗的，而且呢它的材质也不一样。这个是 PVC 管，这个是不锈钢管，那么直接来接的话肯定是接不上的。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就是呢我们可以用一个这样的硬铜线
就可以快速的把它们两个接在一起。接好以后啊，也是非常的牢固。首先呢，我们操作的时候，先把这个硬铜线给它塞到这个 PVC 管里面，塞进去以后，先来看一下，让这边这个直径给它稍微大于一点就可以了，比它稍大一点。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硬铜线给它先拔出来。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啊，先用一个打火机给它先烤一下，转上圈，不停的烤，先给它加热一下。加热完了以后，接下来我们进行下一步，就可以快速的把它们两个接在一起。我们看，就这样一边旋转一边给它快速的加热。好，加热完以后呢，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水管就比较软了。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硬铜线给它塞到这个里面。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啊，这样旋转几下，给它先扩个喇叭口，然后呢，迅速的把这个不锈钢管给它塞进去。我们看，这样也是比较紧的。当我们给它塞进去以后，使劲往里面先弄一下，这样给它接好了以后，它虽然是接上了，但是呢，它不耐高压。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硬铜线给它先剥掉外皮，再给它简单的处理一下以后，无论水压再大，它也不会漏水了。首先先这样折完以后，然后呢，把它就这样绑在水管上面，先来绑这头，用大钳子这样给它先拧牢固了。我们看，这样给它拧牢固以后，接下来我们再来拧这一侧。用这个方法拧完以后啊，它两边受力点都是一样的，拧的非常的牢固，它也不会漏水。到最后呢，我们把这边给它剪断，这样接好以后，无论水压再大，它也不会撑开，非常的好用这个方法。我是真的没有想到，原来用一个螺丝绑铁丝这个方法这么好用，不管这铁丝拧多少圈，它也不会断，而且绑好这个铁丝以后啊，非常的牢固，它要比钳子好用的多，而且比钳子速度也要快。平时很多人呢都是绑铁丝的时候都是这样，用个大钳子这样夹住它以后就这样拧，但是呢很不容易把它拧紧。你如果多拧几圈的话，很容易啊就把这个铁丝这个根这儿就容易把它给拧断。因为啊你这样拧的时候，这个铁丝是根部受力的，所以啊这样拧的时候就容易把它给拧断，看到没有？就断了是吧？那么我们用个螺丝杆就可以避免这种情况，而且拧好以后啊，这个铁丝非常的牢固。首先呢，我们再来看，先拿来一个铁丝，我们把这个铁丝给它先对折一下，然后呢，我们给它套上。套上以后，接下来我们在这个位置给它先窝个弯儿，窝过来以后，你看这边是有个套的，是吧？然后呢，我们就用这个螺丝杆。把这个螺丝杆我们给它穿过来，穿过来以后，我们来看绑的时候呢，我们就这样转。你看，这样转的时候啊，无论转多少圈，它也不会断。你看，这样越转，这个铁丝绑的就越紧。当我们转的时候，它的受力点呢是在这个位置，还有这边，它是这么长，所以说它的受力点比较长。我们在拧的时候不会把这个铁丝给它拧断。这个方法呢，俗称是驴打滚的方法。你看。这样拧完以后非常的牢固，而且呢，这个方法要比钳子拧的时候更加的省力。你看，这是个相当于就是个杠杆的作用啊。你看，我们把它拧完以后，看，非常的牢固。你看，怎么样？非常紧，是不是？无论怎么弄，它也不会掉。我们把这个螺丝杆给它拿下来看一下，这样拧好了以后，到最后我们把这个铁丝多余的这个头给它剪掉，然后呢，这边给它修整一下。就可以了。你来看这个方法拧好的铁丝非常的牢固，是不是比钳子好用多了？把它分享给你，感谢大家观看。家里的插座上面这个插孔变得越来越松了，到最后呢根本就没有办法正常使用了，怎么办呢？今天教你一招，我们呢只需要用个手机充电头就可以快速的给它修复好。这个方法呢非常的简单又实用，给大家来分享一下。你来看我这个插上以后特别的松，根本没有办法使用。那么我们在给它修复的时候呢，就是用一个手机充电头就可以了。我们来看，首先呢，我们需要把它给拆开，然后呢，就用手机充电头上面这个插头这样撬一下。第一步呢，就是首先我们先把这盖子给它打开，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小盖子上面呢还有4个卡扣，一侧呢每侧都是2个，然后呢我们还是用这个手机充电头把这盖子再需要给它抠开。有些人呢就是在家里啊。维修的时候有可能找不到1字的螺丝刀啊，没办法撬它，是吧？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手机充电头，就可以把这个也照样给它打开。你看，4个卡扣，只要把这个卡扣给它打开就行了。4个卡扣扣
扣开了以后，这个盖子就打开了。这个插座松动的原因呢，就是这个插孔啊，我们来对比一下。你看，把这个插头给它插到里边去以后呢，非常的松。原因呢就是啥？上面这个夹片用的时间长了，它已经变形了，上面这个孔啊比较大了。这时候呢，我们还是一样，就用这手机的充电头给它在这边给它撬一撬，让它夹得紧一些。就这样把它插入这边以后，然后往这边撬一撬，撬完这边呢，把这边我们再撬一下，两侧都需要给它做一个修整。我们看，这样给它修整完了以后，你看现在它这个距离比较小了，是吧？这样呢，当我们在插的时候就会变得紧了。接下来我们把这些配件都再给它装回去，来测试一下。把上面这个杠再给它扣上，扣上以后，最后呢，我们把这个盖子再扣上。接下来我们再来测试，你来看，这样它插进去后呢，非常的紧，你看怎么样？无论怎么弄，它也不会掉，非常简单，是不是？很多新手朋友们在使用电烙铁焊接电线或者是焊接一些电子元件的时候，很不容易把它焊上去。就算把它焊上去了以后呢，也是非常的不牢固，很容易就脱落了。今天视频呢，我来给大家来分享一下我使用电烙铁的一些经验，包括一些使用技巧。首先呢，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常用的电烙铁呢，一般就分为两种，一种呢就是这种外热式的，还有一种啊就是这种内热式的。我喜欢这种内热式的，因为这种内热式的电烙铁呢，它的个头小巧，操作方便。像这种外热式的，看着这个头比较大一点，比较笨一点，看着，特别是在操作的时候啊，你看一下这个手柄呢，这种外热式的，看一下是吧？因为这个手抓的这部分呢，离烙铁头距离比较远，焊一些大元件还是可以的。如果焊一些小元件的情况下，就很不容易操作，是吧？因为距离太远，不像这个内热式的，这个距离短，是吧？操作起来特别焊一些小元件就更加精确。新手朋友们在使用电烙铁的时候，一般分为两种情况。一种情况呢，就是这个电烙铁头啊，无论怎么弄，这个锡呢它始终就化不开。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锡化开了以后呢，假如想焊这个电线或者是一些电子元件上面这个引脚呢，它就是不沾锡。出现这两种情况呢，先分享一下这第一种情况。出现这种情况呢，一般呢都是这个烙铁头上面氧化引起的这种情况。出现氧化后呢，我们就需要烙铁头呢给它先解决一下，就是呢先找一块这个废旧的板子，然后呢蘸点松香，上点焊锡，在这个上面呢多摩擦几下。其实呢多摩擦几下之后，就可以把烙铁头上面这个氧化层给它磨掉，磨掉以后才能更好的沾锡。就这样磨完以后啊，就可以沾锡了，看到没有？沾锡了之后呢，然后再看一下我们焊接个导线，来试一下。首先焊导线的时候呢，这个导线呢先剥出一个线皮，然后呢给它先剪掉一截，不需要太长，留一部分就可以了，就留这么多就可以了。在焊之前呢，首先啊，先给这个线上面先来点松香，或者是来点焊油，然后呢，在这上面给它来点焊锡 ，OK， 看一下，就这样先来点焊锡，然后呢，在需要焊接的这个板子上面呢，也是一样，焊之前呢，先给它来点松香，这个时候呢，我们在往上面焊的时候，就会非常的容易，看一下，这样呢，直接一下子就上去了，看到没有？焊的还非常的饱满，然后呢，粘的也非常的牢固。看一下，如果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电线啊，先给它剥个外皮，给大家再说一下。好，我们剥开外皮，先看一下，还有一些情况，电线或者一些电子元件它不往上面沾锡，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呢都是上面这个电线外表它氧化引起的。像这种情况呢，我们要把这个氧化层给它处理掉，找个薄的铁片或者刀片给它刮一下，把这氧化层都给它刮完以后，然后呢，再接着第二步操作，然后呢就是蘸点松香上焊锡，这样就很容易上，看到没有？直接就上去焊锡了。这样在焊的时候就非常的容易了。好，现在呢，我给大家再演示一下焊接电线。首先啊，还是一样啊，先把这电线头给它蘸点松香，上点焊锡。选择焊锡的时候呢，如果焊一些小元件的情况下，尽量的选择这个焊锡丝呢，让它稍微细一点。焊接大元件的情况下，可以用粗的焊锡丝。
我用的这焊锡丝呢是0.5的，非常细，因为我经常焊接一些小的元件，两头呢都给它上了焊锡以后啊，然后呢我们再往上面焊。焊的时候呢，首先在电烙铁头上面来点焊锡，然后开始往上面焊。OK， 看一下，现在呢就是直接一下子就焊上去了，是吧？这样焊上去的还是非常的牢固。